比特币整体维持着一个高位震荡的走势，昨天行情回踩之后迅速走出反弹，多头的情绪回暖升温，价格开始缓慢的向上进行试探，但是高点在到达10.8700附近之后出现承压，晚间价格更是再度回调。到今天为止，上行力度减弱，价格并没有企稳在10.8000的上方。目前整体还是保持着震荡的走势，不过多头近期在高位显得有些颓势，短期之内还是要小心回撤的风险。今天的视频我们一起来解读一下。大家早上好，我是南哥。我的频道专注于加密货币的行情分析和实时的交易计划。如果你想获取每日更新的免费精准策略、关键点位分析和突发消息面的解读，可以从视频主页上方点击订阅我的油管，并且加入电报公开频道。所有的策略和最新分析都会第一时间更新到电报公开频道当中，确保大家能够及时把握市场的动态。在昨天，我们是在10.8000附近做了一笔空单哈。我们看到10.8000附近是前期在首段式上涨，在到达高位之后是多次对10.8000那个附近进行测试。在上方形成强阻力，并且说在这个区间破位失败之后持续接下行，后续再次对10.8000那个位置进行上破。但是我们观察到这两次向上进行破位都是上破之后立马的收回。第二次的反弹虽然说再次对前期高点进行上破，但是也是最高到达10.8700之后迅速回落，并且说昨天那个低点再次回测到10.6700这个附近啊。多头在上方还是表现得非常颓势。昨天的这笔空单，我们是有盈利接近1300点的一个空间，并且说昨天早间的视频我也是告诉大家，近期还是保持以反弹空为主，对上方的阻力位10.8800、10.9000那个附近没有进行破位之前，依然还是在这个区间之内保持震荡啊。我们再来看到目前的一个走势啊。我们看到昨天再次的向下进行回调，并且说对10.7500上方的一个支撑位进行跌破，但是底部我们看到依然是保持在10.6500的一个上方。对于10.6500这个位置，我们看到是在到达高位之后，虽然在向下进行测试，并且说这一段我们看到是低点在不断的降低，但是底部的10.6500的一个支撑始终没有进行跌破。在近期还是告诉大家，没有对10.6500进行跌破之前，可能持续会在这个区间保持一些震荡啊，还是因为上方的一个阻力位，还是跟大家提到，从111900上方的一根主要下降趋势线到目前为止还没有进行一个破位，上方10.8800跟10.9000那个上方还是存在较强的阻力。我们认为后续如果多次向上进行测试都没有能够突破的情况下，是有极大的回撤的一个概率啊。但是目前底部10.6500还是较强势，所以短期之内还是把握好在这个区间进行一些波段交易。对于底部如果进行回调，底部如果在近期出现回调，还是跟大家提到底部潜在的目标位是在10.4000到10.5000的这个区间。我们看到首先是这个区间，在底部我们看到是形成头肩底结构，并且说向上进行破位。我们看到首先是对10.4000的这个阻力位进行上破之后，才来了这一段的拉升，并且说最终是到达10.8000上方的一个高位。还有一点就是，我们看到在上涨的过程当中是留下了一段缺口，在后续看是否会去进行一个回补。当然，在昨天晚间的视频当中也是跟大家提到，在后期到达上方高位之后，其实量能在逐渐的进行一个缩小。我们来到日线级别看一下，我们来看到日线级别现在整体来说还是非常强势的一个多头趋势啊，但是目前在高位是进行了一个宽幅的震荡。上下的幅度是有接近1万多点，并且说我们看到在底部10.0100、10万的整数关口附近是有较强的一个买盘力量。两次对底部进行测试都发生了一个强势的反弹，但是两次都没有相近的对前期的历史高点进行个破位，还是受到主要下降趋势线的一个压制啊，并且说我们看到最近的一个量能。在到达上方高位之后，我们看到多头的量能是在持续的缩小啊。我们看到只是在10万的整数关口这一笔的反弹是有较强的一个放量，但是在到达高位之后，虽然价格在持续的攀升，但是底部的量能是在持续的进行缩小。所以我们认为在到达高位之后，多头如果没有持续的进行一个放量，短期内是有大量的人从底部98000这个区间进行买入之后，再到达上方进行获利了结，并且说上方也是有接近前期的一个历史高点，是有较强的一个卖压，空头在上方是持续的进行累积。所以还是提醒大家关注量能的情况，后续大概率还会向上碰一碰。如果没有进行放量的动作，短期内还是有极大向下回撤的风险啊。在近期也是跟大家提到，我们看到现在目前的这根下降通道在近期内，所谓的目标在10.4000到10.4500，也就是我们看到下行通道的中轨附近。在上一次下跌之后，我们看到也是在中轨附近再次进行反弹，但是创造了一个更低的高点。
所以延续这段那个下跌趋势，后续我们认为在到达中轨的附近之后，也是可以去尝试在中轨进行一个低多的操作。但是高点看是否会对前期高点再次进行上破，但是如果后期再次创造一个更低的高点，我们认为也是阶下行，后续大概率会再次对前期低点进行一个测试，甚至有可能说进行一个跌破。还是再次提醒大家，我们来观察到去年那个量能情况啊，我们看到去年也是走了一个看涨的骑行，但是在后期向上进行破位之前，我们看到底部是进行了持续性的放量，并且说我们来看到这一段那个结构在中轨附近受到支撑，接上行对趋势线进行破位之后，是再度的回撤了趋势线之后，强势的进行拉升，在突破趋势线附近之后进行了回踩的动作，还是告诉大家我们现在的走势在高位进行了窄幅的震荡，现在去追涨显得有些不合理了。我们还是看后续向上进行破位的情况，如果破位失败，首先还是看是否进行回踩的，如果进行回踩有直接接反弹那个信号才是一个我们合理的入场机会啊。所以短期之内，我们认为有向下进行回撤的风险。整体的一个趋势，整体的中长期看涨的逻辑我们并没有改变，只是在短线方面有向下回调的风险。并且说，我们再来观察到布林带目前的一个走势，日线级别布林带现在是在进行一个缩口的状态，我们看到下轨跟上轨都是在进行一个缩口。所以在短期之内，我们看到是，如果向上进行破位，可能仅仅只是向上进行插针之后，立马的收回形成假破，是有可能产生一些诱多的走势啊。还是提醒大家最近把握好风险。这是整体的一个走势，我们再来看看小时级别今天的日内交易机会。好，我们来看到小时级别昨天晚间这段急跌回踩之后发生反弹，但是上方的一个阻力位是在10.07800的附近，在昨天是到达这个区间之后多次的向上进行测试，但是上方的一个卖压还是较强啊。目前的这段急跌回踩之后，我们看到回踩的低点并没有对前期的低点进行上破，后续看是否能够再次回测上方的一个区间，10.7600到10.8000的这个附近吧。看是否能够到达这个区间。如果在上方再次进行插针，我们认为在上方是可以去进行一个高空啊。所以日内还是保持反弹高空的一个趋势，看底部是否会来到10.6500的一个附近，看10.6500是否会受到一个支撑。如果对10.6500进行跌破，底部大概率会先去到10.4000到10.5000的这个区间啊。所以日内还是保持反弹空的一个趋势。这是比特币大概的走势，我们再来看看以太坊。现在目前还是受到上方的一个水平阻力位的一个压制啊。在前期我们看到是到目前为止是有3次向上进行突破，但是都是破位失败啊。昨天跟大家提到，短期内我们看到上方的一个高位在2560的一个区间是这一段的一个下跌的一个起始点呢。如果近期对这个位置进行上破，可能后续的走势会健康的多的。但是目前为止，我们看到还是在这个区间形成箱体啊。短期之内如果没有对上方的阻力位跟底部的一个支撑进行跌破跟突破，还是大概率在这个区间进行一个震荡。所以目前为止，我们看今天日内是否会再次对上方那个阻力位进行上破吧。因为我们看到目前小时级别低点在不断的抬高，看今天日内是否会对上方那个高点进行上破。但是上破之后也要观察到上方的一个区间是否会向上进行插针呢。所以我们认为日内也是保持一个反弹空的趋势。在上方的阻力位，我们看到目前也就是在2520到2530那个区间，去尝试开空，或者说破位之后，在上方2560的一个区间，在高位去进行个开空的一个趋势，底部还是在这个区间吧，2400到2420的这个区间，在底部的一个支撑位的附近，还是保持反弹空的一个趋势啊。短期之内没有进行破位之前，我们还是在这个区间进行波段的交易啊。整体的走势，我们还是看比特币是否会进行一个成功的突破吧。好了，这是今天关于比特币和以太坊大概的分析。今天的视频就到这里，想要了解更多免费公开策略的朋友，可以从主页上方点击订阅我的电报公开频道。谢谢大家。